啊，谢谢主席，我们请部长跟李总一起。苏部长、李总经理，部长刚你好，哎，听了张委员跟你询问的三个问题哈，他其中讲的真的是我们原住民呢、深深从不平一直到现在无法忍受的，这个为什么不放在台北，一定要放到兰屿？所以你们必须要对兰屿有一定的不管是关怀也好这个社会福利也好，甚至付出都是应该的，不然的话就放在台北就好了，干嘛要送到那边去？基本概念我同意委员的看法，谢谢。但是你们只是同意概念都有，就是没有实质的这个作为嘛。我们是不是来检讨一下，看哪些措施做不够，我们来彻底检讨一下。因为我听了兰屿的这个朋友讲说，你们有啦，有在做，但是诚意不足啦。好像我在施舍给你，我就是给你了。你们应该是这个感觉不好，甚至要直接参与，这个感觉不好，甚至帮他们规划，因为你也知道他们没有相关的规划人才，你们在帮他们的忙。我跟你报告，我所了解，像南宜那个地方那个处理厂，里面好多当地的员工啊，员工是有，他们是劳工嘛，那管理阶层甚至做决策的都是你们在做决策嘛。因为我记得是有，而且有一些部落服务员在部落上服务，也做得不够好了。我们真的有需要改进的空间。这个我们恐怕要再跟你们花一点时间来讨论。我现在今天要问你的是，核能发电后端营运基金收支管理收支保管及应用办法。现在整个额度有多少？现在是2200亿左右。2200。不大不小哈，算很大哈，但是钱都被台电借光了，大部分都到台电去借走了，是的。利率多少？刚刚讲过，大概最高看它浮动还是看它长期的，大概1.1到1.7左右。大概核后端处长谁？现在 ？OK， 如果你自己来管，是核后端管还是台电在管，还是经济部在管？那个主任委员是经济部的政务次长，OK， 但是执行秘书台电的副总。如果你们直接拿这个2200亿拿去操作的话，会不会比台电跟你们借2点多的这个利率要好动？有没有思考过？还是宁愿就放给台电比较安全？拿去操作可能会比较好。因为目前在那个营运管理办法里面有明定但办法是可以检讨的了哈。办法明定呢，要可以借贷给这个。我知道借贷，我讲的是操作那个部分嘛，拿到外面去操作嘛。没有想过，我再想想看好不好？因为操作是有风险的，当然是有风险，我也知道啊。所以我说，你们宁可就睡觉安稳一点，就放给台电，反正有2点多的利率，变成是这样嘛？风险有的，但是你们看这个时机，看这个环境，可以操作就哪去操作嘛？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我看了你们的这个101年度的主要业务内容里面了。有一个低放射性的废弃物减容就减容 OK， 是的。减容之前呢，我就要问你，减整刚刚完成了，对不对？做完了，刚刚完成。那么完成之后呢，今天看到昨天有几个委员就质疑了这个延迟给付台船是不是延迟给付台船的相关款项那你们说没有就都有如其父。那我现在要问你，检整作业他们厂商现在也是整个都已经验收完成，但是听说经费也是延迟给付。因为有合约争议，最近刚谈跟委员报告，那一部分是因为双方对合约的执行过程有一些争议，那过去双方也在协商，最近已经告一段落，我们在办付款的手续当中。你们从一开始就跟这个乘坐的公司就有所谓的对合约的这个看法不同对很多事情的这个一直都有争议，都没有停止因为我都出面协助了，到现在也验收完了，结果还是延迟给付。听说你们还是在合约里面在做文章嘛？刚才台电讲已经在办付款手续之中了，已经在办吗？跟台船的是另外一回事。
台船是哦，简整是另外另外，简整是另外一回事。我也听说，我也听说了，嘿，对啊，昨天有委员开记者会，大概是听说了。所以我想，你们当然现在台电很辛苦，但是该付给这个合伙端基金的钱还是付了嘛，哈。是合伙端基金的经费是充裕的，你们不要为了一点这个所谓的合约的争议啊，让厂商啊也拖延了一年。甚至两年，我对厂商来讲的是很大的一个数目字呢。那现在我就讲到简容，为什么当时简容不跟简整一起做？是不是请那个副总报告一下？哎，为什么简容不跟跟委员报告一下？简整哦，是针对蓝屿储存厂既有的核废料桶哦去做一些检视，然后如果比较损坏比较严重的，就会重新再做一个处理以后，然后再把它重新再装桶。那个简容的部分，就是说我们两个营运中的电厂产生一些低放的废气，是新进来的，你们才做简容，对，我们把它压缩或者把它焚化，然后把那个量减少，所以两个是不一样的。哦，我们以为你们是把旧的又重新拿来简容嘛？没有，没有，不是吗？不是，不是。那为什么旧的不能直接简容啊？不是，它已经固化掉，现在都满了嘛。不是，它已经固化掉了。我知道固化也可以简容啊。这个可能比较困难一点。当然，这个技术上我是不懂了哈。那我最后要跟部长再讲的，就是说跟蓝屿的关系，又是朋友，又是邻居，啊，所以你们应该要从关怀的角度，我同意，去切入。啊，不要说啊，反正我钱给你了，就是我已经上尽了一个道义，不可以这样。我是觉得台电不但是朋友是邻居，他根本是当地的居民。对啊，根本是当地的居民。你们要从关怀的这个，要从自己立场来看这个事情。对，要用同理心去看，了解，好不好？了解，谢谢。